迎着光，追着光，向往而行，为热爱再跌撞也要闯，十年一日不更改，眼底带着痴的期待，奔赴漫漫山海，就让汗水做告白，光是指引新的路牌，并且繁星大海，闪耀时光的连载。十月十五日，周深在北京参加一年一度的文艺座谈会。就说昨天飞北京是有什么新犯，原来回北京开会去了。32岁老干部宝宝跑步上班，深深绝对是国家队认证歌手。周深真的很忙碌，昨日突然就掉落了一个惊喜。10月17日，周深又有一个盛典舞台。17日，周深将参加深圳 Vogue 盛典，这是五大刊之一的时尚盛典。五大刊里面这本是最难上的，尤其是男星，大家敬请期待。17日 Vogue 盛典结束后，18日周深就会飞香港，准备19日参加谭盾大师音乐会声音河流的演出，然后马不停蹄地飞长沙参加20日的金奖颁奖典礼，再接着毫不停歇地飞云南香格里拉，准备21、22日奔跑吧特别季的录制，妥妥的空中飞人，中间毫无空隙。接着就是参加27日的王者荣耀共创之夜活动，该活动已于昨日开启售票。前面视频已经说过，和去年一样，周深将几乎全程参与27日的演出，请大家注意，王者荣耀共创之夜官方14日发布演出时间调整通知，原定于17:30开始，提前至17:15，大家请注意时间调整。周深总是满格电量，精力充沛的不断追逐着自己的梦想，给米子们奉献了一台又一台高质量的、充满活力的、激情四射的魅力舞台。做周深的粉丝太幸福了。南湖面前清香可清晨，一眼随我恨你，当乱世漂泊江边因你，一生荒芜雨季，当宣战营一无追佩起，分当无人能敌，若出个四季无路对题，绝无回忆，亲爱的霸王该散了，凡尘皆聚间为你义无啊。你们市场量都好厉害啊，最后再断一缕我的长发，不让你有牵挂。再说个好消息，恭喜周深为年初热映电影《热辣滚烫》演唱的陪伴曲《小美满》在腾讯音乐单曲播放量、销量、有你推荐等数据累计达到200万认证单位，升级为腾讯音乐榜双白金单曲，成为周深在腾讯音乐认证的第一首双白金单曲。同时，腾讯音乐有你榜也更新了第41期，10月7日至10月13日的榜单，小美满再夺冠，以累计25周夺冠次数的成绩，再次打破自己创造的有你榜夺冠次数 Top 1歌曲记录，更完成了10连冠，打破自己创造的连冠次数最多歌曲记录，妥妥2024最火爆出圈的 OST 歌曲，破圈无数，风靡各圈层，再次恭喜周深。
就像周深在音乐原计划节目中所说，对人红还是歌红的独到见解尤为深刻。从中国好声音崭露头角，到如今成为乐坛的佼佼者，他的音乐之路充满了传奇色彩，他的声音独特而深情。然而对于歌红与人红，他有着更为深刻的思考。歌红是每个歌手的梦想，但现实往往残酷，歌曲虽红，歌手却未必能因此名声大噪。而周深却以他的才华和坚持，实现了从歌红到人红的华丽蜕变。从大鱼到大拉崩吧，他用一首首歌曲征服了听众的心，也让自己的名字深深烙印在人们心中。周深的成功让我们看到了他的音乐魅力和力量，期待周深在未来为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音乐。欢迎上个搭档，在节目里面已经合作过一次，非常有默契。其中这位男歌手呢，来我们节目的头一天就担心他音乐剧都可以，让我们变得越来越爱自己。